肯定完，买了东山鸭头，打开一看吓坏，因为这一堆要价700元，让他破网抱怨，原地下烂，榨菜干吃到嘴破。也有网友留言，为何放一堆木炭照片，700元可以买一只鸭了？我觉得那个分量有点少，700块。po 文网络引起讨论，民众普遍也认为分量这样太贵。不过也是有做生意店家觉得原物料上涨，东西当然变贵。咱买人想要买较俗的，买人想要买较贵的，啊，无多啦，物价伊物价起了无多的啦。东西什么都涨啦，没有清楚不涨而已。垦丁大街12号晚上9点多还是出现人潮，店面几乎也都有开，但明显跟过去年假比起来有一点落差。而这被投诉的摊车位于垦丁大街尾端，从2019年开始就在这，只是店家名字有换。被抱怨太贵，分量少，大街管理单位表示，目前还没有联系上店家。现在价格透明的话，你应该知道东西的价钱呐、啊。这样是你觉得不 OK 还是？应该是消费者应该当下会要跟店家去反映。垦丁大街的摊贩价格现在都透明化，但还是发生消费者不满。过年期间，游客相较过去已经减少40%的垦丁大街，又因为被抱怨物价贵，再度引起大家讨论。三十人图文圈古福仙屏东报道。